今天想要给大家分享的是燕窝蛋挞，不仅颜值超高，而且还能美容养颜。先来做塔皮，65克室温软化的黄油，加入30克糖粉，1克的盐，用蛋抽搅拌均匀。接着分2次筛入22克的全蛋液，彻底混合拌匀以后，筛入130克的低筋面粉，用橡皮刮刀混合拌成团以后，就把它们分割成15克1个的小圆球，放在塔模里，用大拇指由内向上慢慢的推，直到饼皮完全的覆盖塔模。我今天做的是迷你蛋挞，模具的尺寸已经打在了屏幕上方。为了防止烤的时候鼓起来，用叉子在底部插一些小孔。现在来做蛋挞液，鸡蛋加细砂糖，彻底搅打均匀至糖融化以后，就加入牛奶，混合拌匀以后过筛2次。我这次蛋液的分量做多了，所以你们就参考我屏幕上方所打出的各种食材的分量就可以了。在塔壳里先放上适量煮熟了的沥干水分了的燕窝，接着再倒入刚刚准备好的蛋液至9分满，就可以送进预热好的烤箱，180摄氏度烤25分钟。出炉以后，防止不那么烫手，就可以脱模了。黄油的饼干底非常好脱模，再次在表面放上适量的燕窝，再撒上适量的玫瑰花瓣，颜值超高并且健康滋补的玫瑰燕窝蛋挞就完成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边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